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第十四首送綦毋潜落第还乡，王伟。qiwu qian 潜落第还乡，王伟。身败无缘家，焉能见来归？虽怜东山客，不敌国柴米。既知金文远，俗言我多悔。感怀多行舍，见落红尘衣。地久江南多，东山以我为。闲荡胡归舟，离机火惊飞。关西当行客，歌声当落灰。我无舍不亚行，莫为啼烟兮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